是万象更新。2020，我们共同面对疫情，实属不易。2021，我们一起携手，必定扭转乾坤。牛年春节到来之际，给台湾的乡亲们拜年啦！牛神常常系平安，牛鞭摇摇迎好运，牛角弯弯挂吉祥，牛尾甩甩招快乐，牛皮暖暖保健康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，阖家幸福，万事如意。享山城美景。美丽的重庆渝中，美丽的重庆渝中，美丽的重。